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，非常感谢你们。好的，来玩我们的天地劫幽城再临，今天是7月10号，礼拜六。幽环正此。为什么我会在这？因为我又断线了，就是我晚上玩的时候玩着玩着又卡了、啊，卡了我就不管了，我就关掉了。哦，没办法、啊，玩连到洛夫，我常常就连线中啊。好，哦，又来了又来了，发送中，不会吧？发生什么事啊？一上来就这样，我现在是半夜时间呢、欸，半夜时间也没办法玩哦。哎，真是，暂停一下，暂停一下。OK， 我又重开了，没办法。哦，没有办法。他竟然显示那个奇遇不存在，真是奇怪。那个奇遇是可能就是我半夜我下午打的啦，然后可能时间到了，所以我就没有拿到任何奖励，没办法。哦，入服很麻烦啊，账号麻烦，然后又要实名认证麻烦，然后还有连线的问题。先将就一下吧，等台服出完。那所以，我今天也玩很少啊，因为就一直在那边转圈圈，我就没什么玩吧，日常做完而已啊。你看我这边都没弄，好，就不弄了啦。这个我这边弄一下好了，5个小时啊，那来不及了，算了，不赚了，反正我铜钱现在很多。以前铜钱很缺啊，现在我已经70几万了，已经涨起来，我已经涨草了，我就养生养老。哎、欸，吼，你终于知道要补偿了吼。这个幻境啊，它就有 bug 不能用，然后不能用的话，你那个日常任务就做不了。日常任务做不了，你就少拿这个十资金，还有这个体力。所以我今天就没有做日常，我不知道它修好了没耶。来看一下，就是每次改版很容易出 bug 啊。bug 其实所谓 bug 就是工程师没有设想到嘛，他加了新的东西，影响到旧的一些架构啊，一些程式的架构。因为你看这个幻境跟那个跟玩家之间实时对战，它是放在一起，那可能有影响到。我来做个任务吧，那补10个10资金也 OK 啊，随便打吧，对手2个。哎、欸，幻境是不是那个重开了、啊？哦，幻境好像重开了。哎、欸，他把我们谁秒掉了、啊？哇，好厉害哦他！哦，这个是只要击败2个就获胜。哦，他很聪明耶，他直接放2个。没差没差，我不在意，我只是要来解任务而已。好，再解一个任务。我把今天的打一打好了。我稍微调整一下我的组合好了。我平常用的组合是那个风铃声，还有那个慕容玄机，还有剑邪啦。好，我稍微调整一下。如果你真的想赢的话，我们应该先打败他们嘛，然后看一下状况。哦，我懂了，他这边自动给我用这个葛云衣，我想说葛云衣被秒掉，我不知道谁被秒掉。哦，原来是葛云衣。葛云我没练，我还没练。非我无所取。他自动帮我上葛云翼，怎么那么厉害啊？这么神奇？这里的话随便吧。我连天那个绝学都没改啊，又是击败2名英灵哦。我这个有可能见血就冲去自杀、啊，然后就输了。对方战力好像比较低吧？哎呦，这个是鹦鹉血，鹦鹉血吧？是不是？我是剑血，他是无血。好，
欸，我们来看一下成就好了。先来看一下成就任务，开始解成就，然后拿那个十字金、十字印，因为是新的赛季啊。我先摆一下我的预警，我先弄那个千罗党，千罗党，千罗党就送分啊，送分。难怪我想说奇怪，我怎么都没有遇到那个比较低阶的啊。怎么拉不下来？拉下来一点。哟，地上还有这个哦。好，这样我就是青罗党了。之前有人问说什么是青罗党啊？就是你摆那个最差的阵量要打，就是你可以不用爬分爬那么快。哦，因为我们的对战是根据我们的积分。哦。根据你这个积分排行榜吧，挑你的对手啊，你就不会打到太强的，大概是这样啊。反正你就让人家轻松获胜嘛，然后你就会扣分啊。战报，哦，这边就会输嘛，挑战失败，防御失败吧。哦，那是电脑帮我设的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哦，战报，哦，成就的话，我看一下现在成就是什么。这个场次，这个迟早可以100场、200场，三连胜哦，五连胜，20连胜可以的。我之前可以办得到啦。挑战迷之对手，哇，那分开解，因为迷之对手有时候比较强一点，因为你不知道对手。不上铁卫，不上侠客，好，不上祝由，不上御风，不上宙斯，不上这个很简单，就是比如说这个嘛。这种的对不对？我们就自动战斗嘛。那你就什么都不要上，比如说我现在只上一只侠客好了，那就一次就完成四个成就，但是都只有一场而已啦。比如说我现在都不要上，我都移走，我就放一个兵里，其他都移走。哎呦，怎么移不下来？好，这样我是不是侠客？那所有其他的职业都没有，这样就符合了。好，这就是送分啊，他们就是让大家轻松解任务，然后我也是这样做。好，然后位阶提升也有奖励啊，幻境也是那个十字印的来源啊。他好像是两个月吧，60天是不是？哦，这个我这个幻境是两个月前有解说的，随便选一个，你看这边可以拿到这个奖励，很好啊，很好，幻境真的很好，很棒。然后你看我们这边就都拿一场了，有没有？那遇到这种没办法，两万你就打不过嘛。那打不过我们可以打迷的啊，因为现在也有那个迷打迷的，他没有要求一定要胜利嘛。打迷之对手，然后他有符合那个次数要求。欸，我今天那个现实活动还没完，完全还没完。对手不知道强不强，欸，真的不知道。血鱼在此。那我们还是想办法打赢他嘛。兵里的话，你可以换个那个啦，换个这个啦，换这一招被动定魂。好，对手应该不强才对，因为他用什么寒千秀啊？哦，他先攻哦，他先攻我的这个出招就错了，我就不能这样出招了。欸，我怎么是比你先出招？哦，他比我强欸。我的兵你为什么跑去打他？真可爱。
哇，好强哦！你看他，你看他那个该怎么说？他那个战力很高哦，他战力应该20000以上。这个葛云翼的话 ，PVP 很强，因为他可以买下去就可以帮大家补血。哦，这个我应该要输了啦，打不过。哇，冰离又定魂了。哎，我怎么会放上白婉？我上错角色，我上到白婉，都没注意拉错，随便拉。哦，拉错了。好，我们跳过战斗吧。哎，还胜利了，真好笑。哦，竟然胜利耶！我原因不明，我胜利耶。可能那个慕容玄机爆发了吧？反正我那个奶妈刚上错，应该上疯妈的。疯妈的是有点像在骂人啊，疯他妈的，疯林疯寒月他妈的，疯妈。好，成就。哎，我竟然3连胜，莫名其妙。好，这个迷之对手之后自己再来解吧。什么不要侠客啊，不要树友，这个很解这个很快。你只要遇到那个青罗党就可以用。好，来玩一下那个现实活动吧。今天都还没玩啊，没空。刚刚在玩别的游戏。山河表里，来吧。盗走九州山河图，但此图乃自己印。图本是盗手了的。你这般说就是不想提。好，剧情。成就的话不知道，到时候再说吧。可能今天就没空解成就了吧，就先看一下成就是怎样，因为还要研究成就，有时候就比较难。好，这剧情关卡应该是必过啊，应该是必过。事业一次，这边有补血的，那个地上的那个瓶子是补血的。呸！就原来你是秦王。不是秦王镇，那你为何于此地行此事，背弃太子丹？你们欲献九州山河图于秦王镇。好，好像在地上，我们过去捡是不是？我不会退，图还来，此图乃明日刺杀官。今日不是你死，便是我。哎，我们这边有一个雨士哎。有一个什么兽的，好，先来看一下。白手到达目的地，敌方全灭，我方任意死亡哦。好，就这样吧。那老方法吧，先看一下，先看一下我们这个角色是什么技能啊？什么烈光的，死炎烈光哦，迟缓。无法护卫，然后我的技能是什么？钢裂破，哇嘞！还要消耗自己的血气，就没血还要消耗自己的血气。这边可以补血啦，哦，那踩这个的话，这个应该会掉下去。那没问题啊，我们就看一下吧。这个技能打他痛不痛啊？那我们打他痛不痛？可以秒掉是不是？刚裂破，嘣，好痛哦！跟他对一射。好，好痛。可恶啊！我们这要被他先攻吗？好像不会哦。看来钢裂破不好用，我疗血，因为这个是补血的啊。
哇，还来！你看我们那个弓箭手受伤了。好，失败。他说什么啊？我放任意一人死亡，我就失败了、欸，所以要重来。哇，好难哦，好难哦，怎么那么难？看来我们要引怪啊！哦，引怪，哎、欸，又来了，重连中是怎样啊？哦，这样玩起来很不舒服啊！游戏，我暂停一下。直接重开了，然后他又跳到这个画面。好，所以我们要小心我们的羽饰，不要受伤。好，没办法，实在太卡了。哎，盗走九州图本，你这个对话还要再看一次哦。天与力，妈。事业最近这一两个礼拜越玩越痛苦吧，每天都这样，玩着玩着就转圈圈，然后就重连，找死。好，这边很简单啦，我们待会就这样吧。我也只能这样，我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啦。因为他会同时打我们的、啊，那我们打他，我们也会受伤啊。这个是什么技能啊？扣物防哦。然后我的被动是什么？追击。然后这个被动是主动攻击自身血去低50%，可以恢复20%气血哦。好啦，总之就是我们的那只可以受伤。我们待会要保护我们那个鱼士那一只，我不知道什么怪啊，很像鳄鱼，很像蜥蜴的怪。先把他引过来吧。然后这就到这边。好，反正我们会补血，只要不要死就可以补血。好。直接秒掉，这么厉害。那我们可以自己补血一下，给他吃一下好了。我不知道这样好不好啦，反正就试试看。这边要开机关，这边可以补血。看一下哦，这一只哇打到我，我不知道我弓箭手可不可以扛住两下。先把它引过来好了，反正我们有个回棋。哇，不行哎，我还蛮麻烦的。不能再受伤了，我刚用了一个受伤嘛，就不好。好，饮血，
好，这样应该能过，应该能过，好，应该能过。所以其实我们只要靠他就可以过了，靠这个白手就能过。其实那个弓箭手只是幌子而已，他其实只是幌子，就是你要保护他，反正就是要保护他，因为他死掉就输了嘛。阿铁，哎，这个是那个一开始的那个女生，坐在一个怪物上面。阿铁，是你吗？这边她叫盲女哦。反正就一个小萝莉。你不是瞎子吗？我看不见，但我知道你不是。我知道你白手，你有脸不杀。他怎么突然死掉？突然倒地，吓到了。好，扫荡卷五张。好，那时间上差不多了，21分钟了。我来。门客赴死，绝匹夫之墓。成就部分的话，我们先进去看一下。我也没看过，我不知道什么样的成就。哦，反正活动慢慢玩嘛，挑战。45位阶哦。他好像可以用自己的角色欸。封印两个混沌之眼再过关，4回合通关，击败所有敌人再。45位阶，然后又可以用我们的角色的话，应该不会很难啦，应该不会很难。好，我就下次再来玩吧。成就的话，你也可以分开解啊。好，我现在还有一点时间，我来介绍一下那个诸葛艾。好，诸葛艾的玩法啦，就是比如说我现在打关卡的时候，我找个关卡来打好了。这奇遇没有可以示范，真是的。我来打个十字系吧。好，随便打一下好了。好，一样打这一关好了。这个盲滩是不是盲滩？按到扫荡机车欸，按错。诸葛艾是这样，因为如果你考虑到你都没有负面的时候，比如说我现在打一些基本的奇遇啊，或者一些关卡的时候，你想要用诸葛艾，可是敌人没有一些自身的有一些 buff， 你不能用的话，我是这样啦，我就带这一招，这个上路的灵智真法，自己家帮自己家。好，你会帮自己家神瑞迅木辟攻2回合，然后加上他自己的那个被动嘛，这样就有四个 buff。好，比如说我帮自己家，你们看，我这样就有4个 buff。哦，这个刺骨、辟木、辟攻、蓄木、神锐，然后都是2回合。那我下一回合就可以出这一招，我出这一招，吸光回音，可以那个复制敌人的游戏状态，然后也可以再把我们游戏状态给我们的队友啦。哦，就是这个效果。因为敌人没有这个游弋状态嘛，他们有这个啦，这个叫什么十字力免疫石板，我不知道这可不可以复制欸，好像不能驱散的话就不能复制啊，像这个可能不能复制。好，护卫一下。幽环正此约。好，我只是玩给大家看，有这个 combo 啦，就看你要不要用。这 combo 你用的话，你就少那个伤害，你就没有什么单点输出了。
好，你看啊、哦，我现在身上还有四个嘛。那我用这招。我用这一招。然后再给我的队友，你看我队友就有那个我身上的 buff。哦，你们看。神锐嘛，然后辟弓、刺骨、畜牧，这边就有四个。事不宜迟。神锐、畜牧、刺骨、辟弓，就把它复制过来，而且是两回合。那我自己身上只剩一回合啦，好、哦，只剩一回合。命运的话是谁给我的、啊？哦，命运是那个被动，被动会给一个随机有益状态。哦，是被动给我的。天遥玄月，好，大概是这样，好不好？我能想到的用法是这样啦，就是自己帮自己加，然后加完之后再帮队友加。然后我现在用的是那个魂石，是那个妖术师啊。妖术士还是妖术师啊？应该是妖术师吧，就是可以减 CD 那个，可以减 CD 的话，他的技能就很好重置的。然后他本身的那个天赋也可以重置嘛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我觉得他，你就不要想说他是一个输出角，他是宙斯没错，但是我觉得他就是一个辅助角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哦，比如说我帮自己上了 buff 嘛，对不对？我刚第一回合帮自己上三个 buff， 然后被动再一个，所以我四个 buff， 四个 buff 之后就有 60% 概率绝学减一冷却。也就是说，我在放之后，下一回我在放的时候，我这些绝学可能就会冷却，就直接减掉了啦。这减一而已啊，当然你练心度越高的话，减越多嘛。然后加上我给他用那个妖术师，没错，妖术师这个 50% 概率可以绝学冷却减个，所以他的 CD 会经常 OK， 经常好。但是缺点就是，如果我带这个的话，我就没办法带那个，没办法带这一招丝音变曲可以补血嘛。哦，你看复制敌人的有益状态啊。这是因为我会用这招，是因为敌人没有友谊状态可以让我复制嘛。平常在推关卡的时候，我只能用这个。那如果你打 BOSS 的话，你可能带这一招吧，复制 BOSS 身上的友谊状态也可以啊，试试看。然后复制完再，复制给我们的友方单位嘛，友方，像刚刚那样再复制回来，复制贴上的概念呢、啊？好，大概是这样吧。我现在想到的用法是这样。那五内的话，我是商务点满了，下路的话就没点了，神念没点，然后这个也没点。群勋巨华，这个是驱散的，单体攻击，然后驱散周围友方的一个有害状态，基本上没用，因为我们有那个风铃声嘛，风铃声是驱散两个。那风妈的话、啊，我现在还是给他这个啦。其实他应该可以用那个补血比较多的那一个，魂石的部分，白碗的可以拔过去。这个尸魔术士，这个治疗效果会比较多，加20%，很强，蛮多人都用这一套的吧。好，那这集就先这样吧。哇，30分钟也没干嘛，就30分钟了。可笑无知见识。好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。我们下期天地节再见，大家拜拜。